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总姐，就我们说来巡台。今天呢，我们人来到了这边是位于台中市区。我们事隔至今非常非常少来市区巡台，因为市区相对它的停车会比较不方便。像我们原本要去巡另一间，结果那边的停车场竟然不见了，所以就有点尴尬。那我们今天就随机来到这一场，就来这场玩一下吧。来吧，我们先来玩这一台。这一台上面有夹送，上去。然后我是发现前面竟然有个泡面当一楼，可是好像没有过挡板呢。没过，但是如果它能够让东西都跨上来的话，应该我觉得还是可以助攻的。这个应该 OK。然后这边能不能让我拉一下？这一个小耳机，哎，不是耳机，走开。但是它的吸力好像没有到很猛。对啊，出来了。哎，可以，这个应该起得来。虽然那个泡面没过，但是是有略差个大概1公分左右。过来，好。哼，抬起来直接放，那这样还行啦。哎。而且它后面的金针全部都在后面啊，金针全部都在后面一圈，所以我一直在想这边有没有办法也做成平台，通通给它吸过来。哇，吃到不行，不然就这个。如果它等下弹出货，哼，会哦。它可以略拨略拨啦，但是如果它在前面上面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拨得出来。好了，这个先在这里，然后这边我们要，直接挖吗？打开。对，我在想那边要怎么动比较好，但是这个应该要先夹，这个有点，这个太高了，重。哇，东西如果能够从那边直接再越过来多好，但是这个先。人家都卡住了。对啊。再推，但是这个应该可以先出了。哎呦，哎嘿，低嘞，不行，它跨着。对，我想说刚刚那一下吸应该有机会，插到底，不行哎，掀起来。哎，那边那个点应该是可以挖出来。哎呦，硬拖把那东西拖出来，然后最主要是45度角后面那个不知道怎么处理，等一下再想办法。至少先把这一堆把它给弄过来，然后再给它拖一下二收，然后再推顶抽往前射，这左位有这么顺？射。有，感觉有机会射，但是这个科学面有点高。它躺平啊。对呀、啊。射。哎、欸。科学面。哎呦，这个到底要打推还是两拍啊？两拍好了。嗯，两拍偏快。太高了。对。重。自杀了吧？然后这一堆啊，哇，这个暴吸，科学面，好，先在那里。这个应该要躺平。这一个、哦，什么呢？没忘，他没得躺，出来了，躺，没躺。没关系、啊、没关系，我们再拉这里。其实这台有个优点，它就是会插下去，它会插到底一个凹，所以东西再带会比较好带一点。公仔都来了、欸、那这边能不能也出来？那个白色的那个卡住。细胶洗发按摩梳，好，出来吧。最角落有那个呢，那个是谁不知道哎、欸？
哎，不是沙坡，它好像是那个，我这个角度看上去很像是佛朗机的以前的一个 partner 的感觉。没关系，我拉出来就知道它的真面目了。新公仔没看过，出来了，稻草人。那这个是谁？来哦，给你看一下真面目。真面目，他谁？啊，那个啦，鲁夫的那个啦，好朋友，那个叫谁？他在当海军的那一个，叫什么？知道的忘记名字。对啊。哎，我刚刚那下不小心吃多。你看那个平台其实也有作用，来吧，公仔。这个要筷子三 C 了。对啊，先球起来，不要射进去。哦呦，它射进去我就绿了。往前，吸不了，不然就捏它的头呢。这样子捏头，先球往前喷一下。好，这样算有喷吧。有一点。然后再一个逆，包下去，射。哎哎。没打哎，这个点下来就出了，但是这个高度不能打两排，推点看看。哎，好，好像过了哎，来再一次，这样子啊，把它往前往下打的一个力道，有没有？哈哈，那这个嘞？这个我还卡在那里。对，我有在想。往前射，哎呦！再一次。哎呀！算了算了，我们先来吧。哎呦，这个怎么可以吸啊？出来！但是这个高度还行，推吸，这样子，推吸，然后这个。这个科学面必须先打过来，然后我在想后面，我们先把这个拉下来，让它去挡那一个，先把它拉出来，这样子，然后我才可以去抽角落那一个。如果它吸起来的话，刚好那边就不会回去。这样子，哎呦，你拿回去？没有，还好还好，它有在下面，它有在下面，这样子，这样对我们来讲比较好。你看这样子，有没有往前带？往前带，至少它先顶在那里。但是我们应该可以先出了。吸它吗？对呀、啊，刚刚不是可以吸？哎呀，刚刚吸了一下。再捏一次，咔！啊，我知道了。哎呀，又捏多了。因为我想说，不然就这个先留在这里，我们先往后攻。哦，这有了吧？来，先直接往后攻，吸。因为是直索这一盒，这个角度比较难打，东西在正门好打。来，先过去啊，中。这个先往前，这样子吸。哎呀，那个洞啊。那这个必须再带一下这一个。虽然那个点在那里很漂亮，如果我们逆吃得到它，如果它有办法往前射一下的话，那个就还行。是还好，它这一台可以凹，所以东西进去其实不难带。你自己看，这样怎么凹下去？咻，这样就过来了，不难拉。然后好，它挡住，走，哟，过来，哎，屁啦，哇塞，再一次。哇，刚刚那个想说应该会至少去正门的呢。哇，在那个洞里面呢。对啊，这一个小尴尬。哦，刚刚那个真的不行。哎。
塞，什么啦？哇塞，正在爆炸！我是看到这个点，先我原本想说只要把那个带走而已，从这个点给它越过，因为东西既然都卡在四十五度角那个点，那我们就越过，不要理它。这样子吸，哎，哦，它刚如果往前倒的话，哇，再一次。它刚刚往前倒，啪啪啪，不然自己就出来了。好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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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超好，来，吸，哎呦，是的，不要再飞进去啦！哇塞，你们先拉，整个飞进去。把那个拉来顶着它，然后再推过去吸在它一个角。挡住了，挡住了。来了，有了。它到底叫什么？看它的英文，科比啊，科比啦。科比，科比，出来吧你。有了，它是保价不高啊。对啊，不高。哇，接下来那个点，我先想办法把这个弄出来。Kobe， 来 ，Kobe。哎，有没有？这个就直接出了。对，秒杀。过来，哦，其实它捏得够饱，它是会往前射一些些，但是多一点点就会屁股你，对啊，我们把它角落公仔整排扫掉。哦，如果我们再打出来，哇，我觉得蛮屌的，后面原本是整排的公仔，嘿，空掉。啊，一个好的后排。对啊。就垫进去了。哇，这个点真的是有点烦。你这个点很烦，只要去前面都不是问题。哇，真的要把它包下去，要把它解掉，没办法。算了，这一个。哇，一个大洞。对啊，因为这台其实要拉出来不难拉，但是东西就是卡在四十五度，它反而最难打的好像就四十五度。正门那边刚好有一个一楼都还好。哇，又要从最角落开始拉哦。差不多吧。吸，来这个公仔。这个先出吧，它逆不过。对啊，逆写出来比较没有那么的顺。哎，这个靠一个吸哦。对，这个我拼用吸的看看。哎呀，射过来啊！什么后位置？哇塞，这个直接摔。哇，这一下真的衰了，该过来的都不过来，啊，不该过来的都一直来。哎，再来一次。好，不能再吃到了。哈哈，压下来。这个能停一下，哎，它血洞口。哎，血洞口很漂亮哎。吸，哇，它的吸力没有到很足，不然就过来了。我们先把后面都拉出来好了，过来，然后这一个稻草人，有过来，哎，这个
因为它的甩幅确实就没有到很顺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带位置会比较难带一些些。吸，哇，这个稻草人它粘在土里啊，吸不动。这先占个位置。哎呀，去旁边呐。不见得是不好。往前，好啊。我现在又在45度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至少它过了。至少它是不是陷在那个洞？它至少是以上了。但是我们现在这边东西要过来。哇，这个面具男也很重。这个能不能出来啊？这一个挖得到啊，让它出来，把那个海贼王压着，我们就会多了一道墙的保护。那个 QP 怎么好像有点重量，往前呢。好，来了稻草人，这个吸不动啊，应该是可以啦，只是刚好要让你吸到那个菱角。哦，来啊，在后面的这几盒全部排队，结果等一下就保夹，很有可能，因为这台保夹不高啊。哎呦，还好，如果在保险牌的话，它这个还要再出来。保一做二，对啊，其实这台保一做二是划算的，因为它保夹只有480，还行。往前拖，哎，全部毁了！啊，不是说要保一做二？哇塞，这下保一做两两！哇塞，一下就没了，我们辛苦那么久哎。东西太少了。因为没办法，我们真的打空了一截啦。但是如果你金正能够保一做一，其实好像也不太亏。哦，还好。就还好。peace peace 的感觉，哎，要做得出来啊！好，冲冲！哎呀，这个点就可以吸了，够高。那可能只有上面那一段吸的力道比较强。对啊。哎。他怎么不想了？哇，这一下竟然没反应！哇，吸不动。那这个在这里要怎么出？这个刚我捏起来，哇，抵达。不然还是说这样子。点能够再点过来一点点就好。哎，是不是差不多了？可以试试看啊。反正我们至少是保一做一，它保夹又不高，如果做成功的话还好，还可以接受。我觉得应该可以，因为它刚才已经在抖了。我等一下推过去一直扒它，一直扒它。可是我不能再吸它，万一它吸它，它先出来的话，那是不是很尴尬？还是先出来吧，稳稳的。来了，保险牌这一个，啊，不保险了。我想说他们过来帮我顶一下，还是怎样的？哇，来吧。来了，往洞口斜了，不能吃到，绝对不能吃到。哈哈，哦，这个如果咚咚咚，就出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稳出的啦，这个。完美，这也算保一做一，还行，而且都是金正，就不错。那我们总共来算一下，我们总共出了几盒？
我们刚刚算了一下，总共夹了11个。那11个有点可惜，因为你看这边，我们已经确定可以拿这个夹8，这是一个金正加一个鬼面，我们还有3个，但是这个要夹4，我们势必还要再夹1个，这样才比较完美。反正我们就先试试看吧。来，走掉。任何一样东西都好。丢。哦，差点喷出来。等一下，再全包一次。全包，全包，哇，就达标就好。还是其实公仔都是全包啊？也许这是有可能的，只是我们都没有试。对啊。但是就算了，因为我们达标了。嗯。我们总共夹了12，我们最后去把东西稍微集中一下。好，我们这个夹完了，这是我们龙夹，这样子吧，也是满满的一排。然后正版公仔总共有2、4、6，就有6盒，然后还有其他的小东西，这样配一配。刚好夹12，夹12可以拿到这个。这一组公仔是夹8送，这个眼部按摩椅夹4送。然后这一组非常的不错，这一组是金正配一个鬼面。然后你看我们刚刚有一个保夹嘛，保夹480，我们保一做一两个金正，然后额外还可以拿这一组，所以基本上，其实吃饱也不太亏，坐下球就好，然后就非常的顺，夹到12，拿到台组的夹送。那我们今天总共就夹这样子吧。这时候想要抽什么呢？保夹的，有今天有保夹的喽。那我们这次抽奖呢，就抽这一盒保夹的稻草人抽奖送给大家。那这一盒的抽奖方式在片尾，大家看一下。喜欢我的朋友，谢谢你们，拜拜。